到了，口水都要流下来了，蒙的好吃的了。我还没吃中饭呢，太热怕了。走吧。等一下，你换个衣服呗。换个衣服。对啊，我们上次去那边穿一样的衣服，今天也穿一样的衣服，好吧？对，是一个花束礼盒。那我要准备你该干什么？我该看着你。下车了你。好看吗？好看，看我，水很大，我们两个今天下雨还要抽得很近哎，我们抽一把伞，现在要出去玩。空气都是新鲜的。对啊，就是闷的，上班的话就是倾斜的伞，倾斜的伞，这边倾，是往我这边倾。南沙游艇会走这边。这边 Be happy， 我不 happy。这是海不？这是河吧？这么小一个。这是海，看到游艇了。哦，那你说他们这些人都是在这里上游艇？应该是。要坐一次多少钱168。你想坐吗？要600，我们去吃好吃的哈。好多人呢。你老公呢？来，我给你先拍一张，穿着新衣服先拍张照先。好看哎。帅帅的，好看的，你看，是不是？还可以。是吧？来，哎，好看的，是吧？我跟你说，最近新学了一个把妹。哇，不是吧？哇，你挖个屁！哇，我好像把到了什么？什么？你偷偷瞒了我一件事情。什么事情？不好说出口，这什么不好说出口？太多人了。干嘛？有怀了？我把到你今天没上厕所。6，你给我。我这卖一下。完了，怀的4胞胎。你去你妹的！你想吃哪个？是哪个？你选吧。你想吃肉肠不？那就吃肉肠呗。肉肠，有大的、小的，8块的、6块的。 6块的吧。6块的，黑椒的原味的。黑椒的，有没有小根一点的签呢？有小根一点的签吗？没了，最小的。你要签这个吗？我牙齿塞牙。哦，那我给你个牙签就行了，你就说牙签就行。塞了一路，你知道吗？我开车的时候舔没舔出来？这个好吃。要什么酱？番茄酱、辣椒酱、甜辣酱。谢谢美女，又吃烤肠了。对呀、那就是你发现没有，就是每次出来景点吃的烤肠都贼香。这是什么？好烫啊！我给你吹。啊，你口水都吐出来了。喂，球姐送我一颗这个，尝一下味道。球姐的小短腿在那。啊，坏了，等下他们这么用力。那你多高？你有1.7米吗？你会游泳吗？那我跟你妈掉下去了，你先救谁？我喊救命啊！吃完没有？那边还开一大圈没有逛的，等我一下吧。好吃吗？大场子，偷偷录影，兄弟们看得到吗？这次我也想。你喜欢？那我送你2条呗。这里包出片的，这里什么都没有。有海啊！来，把相机给我，我给你开一张，包好看的，电影女主角一样。好，来吧。
吧。3。你要干嘛？来喽！你要干嘛？哎，我们每次都在这里这种镜子面前拍一下。耶！哇哦，这花好好看。怎么了？中枪了？这是最近很火那个是不是？